昨天，指挥部再次派出4架直升机飞赴汶川映秀镇周围区域上空执行搜救任务。搜救部队配备了北斗1号卫星导航设备，空军派出侦察飞机在失事地域拍摄遥感照片。目前，搜救部队将搜寻目标指向都江堰紫坪铺水库以南3公里的赵公山大蜂窝一带。这一地带山高林密，基本不通公路，无论是徒步攀越还是直升机空中搜索，难度都非常大。而失事直升机本身的迷彩涂装也增大了空中搜寻的难度。它这个迷彩色本来就和那个大自然的那个山、丛林，这就是丛林迷彩，还有在山地色，像这种色山地色，跟那个塌方的黄土色一样，非常难以发现。为解决目视侦察困难的问题，昨天总参谋部紧急在直升机上加装了新设备，将通过无线电定位的方式来搜寻可能坠落在深山中的直升机。而地面也在不断加大搜救力量。截至昨晚9点，由部队官兵、民兵预备役人员和当地群众组成的搜救队伍已达1万多人。昨晚这一地域下了大雨，给搜救行动带来了很大困难。官兵携带观察、通讯等器材，每人都配了3天给养，采用分片分段的方式实施搜救。目前，搜救工作仍在紧张进行。